陈时中要代表民进党参选台北市长呢，当然是行程马不停蹄了。但还记得吗？之前疫情严重的时候，万华被说是疫情重灾区，又被说是破口，但现在要跑选举，还是得去啦。陈时中一早就到了万华的龙山寺这边来参拜。那陈时中今天特别说了，如果任何人有因为当初万华被说是破口这件事情，因而受到伤害，他必须要诚挚的来道歉。不过很尴尬，是陈时中受访的时候呢，突然是有民众直接因为要抗议闯了进来，拉着布条啊，直接表达他的诉求跟不满，现场是被工作人员给强行架离。姐姐来好不好？好，我们看一下视频，这才谈吗？台湾的军统会，台湾的军委是个作假集团，作假的。一个来一个来哈，今天到龙山寺来，那也得到董事长给我一个以民为先的字帖来期许我，我相信这是我应该的，也不会辜负董事长跟各位董监事的一个期待。施政必然以民为先。以前在立法院的时候，那有一些的言辞，恐怕用词不是很精确。那如果有任何人因为这样有伤害，那我也必须要诚挚的道歉。但是我还是要强调 ，COVID-19 不是人跟人的斗争，也不是人跟人的战争，是人跟人在合作对抗病毒。任何运用这样的一个病毒的伤害的时候，来制造分化对立，我想这都是不好的。重要的每一个团队的组成，尤其团队组成的一个风格，跟领导者各有不同。那我的风格是快速的准备，及早的就位，以诚待人，希望一个团队的力量能够把市政把我们的政策规划好，来提出最好的蓝图给市民。我想我们没有所谓的说一套做一套。那至于说把陆商赶回去，我想这根本就是一个无稽之谈了。好，台湾是一个法治的社会，任何人在台湾合法合规的做生意，我们都欢迎啊。这也是振兴台湾经济的其中的一环。台湾欢迎所有合法合规的生意人，全世界的都来台湾做生意，台湾的经济愈来愈好。好，这是我们欢迎的。好，可以看到陈时中呢，不仅是要补过去呢，这讲的话不是很得宜的部分啊，现在呢也引发了陆续的争议了。还记得吗？前天指挥官交接典礼就已经引起很大的争议，因为呢就觉得现场哇，俨然成了陈时中的选举造势晚会啦。而且当时呢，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印象，还特地请来了女主持人来朗读陈时中的丰功伟业12分钟的时间呐。而这名女主持人女司仪呢，她的身份其实是民视的女主播。好，大家平常在疫情指挥中心的时候应该是有印象，对不对？都是官员自己来主持疫情记者会嘛。但是却在交接典礼的时候特地做这样的排场，是不是应该好好跟老百姓交代清楚了，你是不是动用了公帑呢？因为这已经不是单纯的说哦行政中不中立的问题，而是涉及到执政党呢，他是不是用大喇喇的挟着他的国家机器防疫的预算去做助选。好，如果这件事情他真的有动用了所谓的特别预算的话，哎，那吃相真的是很难看哎。那有这样的质疑，并非空穴来风哦。好，我们可以看到呢，在这个部分，时事评论员黄阳明的部分呢，他就有特别质疑了。他说，去年底哈，在这个卫福部疾管署决标2022年度的时候呢，当时的这个防疫政策沟通暨媒体通路集中采购案的时候，那时候已经编列了大概将近3000万的防疫特别预算。好，是由哪些公司呢来一起标下的呢？好，这边列给大家看哦，这样子的一个采购案的预算是由民视。好，除了民视之外，告诉各位，民视文化、民意传播顾问公司，还有凯洛媒体公司。好，一开始的时候，刚刚提到，好，比较早先的时候呢，是967万得标。今年四月的时候不得了，疫情不是整个的大爆发吗？好，疫情一大爆发之后呢，你看他列了一个新的表，在四月的时候呢，疫情大爆发之后，疾管署反应很快哈，5月6号的时候呢，就特别再把这个契约做一些变更，把预算呢直接从这个2901万提高到多少？提高到6709万哦，这个几位数哦，数字有够多的，直接告诉大家是6709万左右哈，通通都是从
特别防疫特别预算拉出来的钱。那同样呢，又是刚刚提到的民视等三家，好，这几家的公司呢，就拿下了这么多的钱哦。那这次呢，大家看看女主持人又给她安排的是德标厂商的民视集团旗下的主播，这也难怪会引发质疑嘛。好，这部分指挥中心是强调说啊，这个典礼啊，让官员一定是坐在台下嘛。啊，过去一些庄重的典礼也会另外请主持人帮忙啊，这不是特例。好，但是你即便是讲它不是特例，还是引发很多人对于现在陈时中携着整个民进党的最优势的资源来做选举，这样子难道还客观吗？这样的一场这个指挥中心记者会哦，变成了陈时中的另类造势，甚至主持人在刚刚这个你也提到，就是说主持人在一开场哦，先歌功颂德了很长一段时间，然后呢，陈时中自己再去做这个，在这个公然全国直播的记者会上面再去让他发挥讲了大概八分钟哦。那我想这个大家都会看得出来，这就是为了陈时中参选台北市长来造势，而不是一个指挥中心，因为指挥中心这样的一个组织哦，有需要举办这样的交接典礼吗？更何况如果今天运用的公帑，或是甚至用到防疫的预算，我都觉得这个可能对人民来讲哦，这可能都不是一个很观感很好的事情。外部的这个主播也好，或者说相关的主持人被这个卫福部疾管署邀请到现场哦，我想也许也就是主办单位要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我想他也没有什么决定权啦。所以我想关键还是应该是指挥中心要说清楚，这一笔这些相关的支出费用是不是使用公帑？只要是使用公帑的话，就有所谓的行政不中立，甚至是用公帑来助选这样的嫌疑哦。我想这个才是我们比较关心的哦，就是人民的纳税钱哦，或者说防疫的这些预算不应该被用来当作特定政治人物的造势的费用。疾管署去年底，他标了一个今年的这个所谓的媒体采购的预算，那原本的预算是2000多万，那到了今年五月，因为 Omicron 的这个爆发哦，那他们又5月6号紧急又把这个原本得标的三家厂商再紧急扩充，原本一家是900多万，再紧急扩充成每一家大概1000多万到2000万不等，所以呢，包括民视文化，包括一个叫民意传播顾问公司，还有一个叫凯洛媒体，这三家的得标的厂商哦，就变成是这个标案它原本应该是用来做防疫沟通的这个媒体宣传，那为什么会变成一个指挥中心的交接典礼？那它这个到底是拿来做陈时中个人宣传，还是说它是拿来做防疫的宣传？我想这个可能要把它厘清清楚。那个绿卡的问题哦，其实问题不大，为什么？因为我国的法令哦，并没有限制政务官拥有绿卡是禁止的。我们的过去有一度想要修法，但是最后并没有把这个法案修过哦，所以目前我们的即便你今天政务官有绿卡，他是可以合法担任政务官的。所以陈时中我觉得陈时中部长他前部长大可以把这件事情讲清楚说明白，因为他没有违法的问题，他只要讲清楚说到底这张绿卡到底是怎么样的放弃啊，或者是有没有相关的程序，我觉得说清楚就好了。好，这一天呢，我们可以看到指挥中心新官上任哦，真的是呢风波不断啊，会引起这一系列的风波，源头不就是因为陈时中跑去要来选台北市长吗？好，他这样搭高铁式的通往政坛之路哦，简直是获得民进党的 VVIP 级的待遇嘛。好，总统级的竞选阵容团队，可以看到呢，陈建仁好到这个政策督导范云，还有副主委林长佐，还有发言人林楚英，好，这些呢都被台北市议员王宏威酸说什么？这根本是从这个防疫之乱的黄金阵容啊，就是说呢，当初防疫之乱有哪些人直接来打造了这一次给陈时中的选战的黄金阵容。好，带大家回顾一下，还记不记得陈建仁呢？他可是高端的最强代言人呢。好，即便呢高端是通过了国内的 EUA， 才刚满一周年的时间，好不容易这个他真的是也蛮久了啊，但是呢，到现在怎么样？没有看到三期试验结果，也没有任何国际认证，没有 WHO 的认证，就打高端的人，到国外是不认的，出不了国的。当初信任政府的下场是什么？就成了疫苗认证孤儿啊！王宏威还特别提醒哦，他说呢，这个一年前陈建仁呢强力推高端，现在他又来再推
陈时中，哎，大家呢是不是能够三思一下呢？好，另外呢，在立法院的国民党团昨天也痛批啦，陈时中护航高端疫苗防疫表现哦，只有49分呐、啊，不及格啦，还质疑说呢，陈时中竞选团队从这个主委啊、前副总统陈建仁开始，全部通通都是护航高端的团队。好，加上呢，之前哦说万华是破口这件事情，好，3+11之乱没有道歉。那就没有资格出来选啊。好，而且呢，陈时中他本身是从这个疫情防疫的指挥官、卫福部长这样子的身份来选台北市长。那过去防疫的这一锅烂粥，好一团乱的事情，你都没有理清楚，都没有把它搞定，国内的疫情还在持续之下，这样子出来选举，百姓能接受吗？陈建仁是最没有资格，老实讲啦，啊。他真的就是他当初替高端打，说推销说，哎呦打的感觉真好，结果后来说安慰剂，嗯，他根本没有打高端呐、啊，他打的是葡萄糖啊，对不对？他当然都没事。然后陈时中一路阻挡 BNT 就是为了高端，嗯，让高端的股票从几十块涨到几百块，光股票都赚了上百亿了，嗯，哦，那再加上政府研发也给他补助5-6亿啊，这些都看得很清楚，好了。高端现在后来 ，BNT 来了，莫德纳来了，人家不要打高端，高端丢掉的一剂800多块，对，对不对？买了500万剂，丢掉200万剂，对，光那个就17亿啊，就等于钱丢掉，那是我们的钱呢。这东西就很清楚看得到，这个竞选团队就是高端团队，很悲哀的。陈时中的竞选团队从陈建仁前副总统到林长佐、范云等。过去因为护航高端而争议不断的立委，我想这样子的高端团队，也许在陈时中眼中，过去合作的非常愉快，所以不断的护航高端胜利成功。那他想要复制到台北市长的选举，所以才用这样子的高端团队作为他的竞选。但是我想台北市民对于高端的状况非常的了解。直到目前为止，包含美国、加拿大等国家都不承认高端，所以打了高端的疫苗也不能入境这些国家。民进党很多立委今年都没有办法到美国来，因为他们打的就是高端。所以陈时中这样子护航高端的一个团队，我想在台北市的选举来讲，只是会让民众、让台北市民觉得反感而已。看到海皇鲍鱼 XO 干贝 XO 酱，可以说是妈妈料理的百搭神器，把底下拿来再来吃。为什么？因为这底下呢，你可以看到一颗一颗的鲍鱼是真的可以存在的。现在呢，上快点购来订购，马上就可以拥有5星级的食材、5星口感的总统级高级享受。